OK 啊，我们昨天讲到那个表生成函数了是吧？表生成函数，然后这里还有一些什么集合函数。这个集合函数呢，我们前面已经用过了，我也不再再去重新给大家演示了。也应该已经大家都知道，这里有那么几个集合函数，一个是 array contains 就可以判断一个数组字段是否含有一个值是吧？然后 sort array 是去对一个数组字段排序啊。好，这里呢倒是有一个函数跟大家说一下，就是关于这个排序啊。看着啊，我连一下 JDBC， no， 应该是 B9-U JDBC， 然后 have2， 然后 local host 10000，然后杠 name root 楼起害我大家自己去玩两遍，是不是觉得没有什么难的？无非就是那个语法会不会呗，是吧？然后再来啊，这里有一个比如说我想做一个对一个数组排序 select sort array 是吧 ？sort array 吧，然后你这个里面要传一个什么？传一个数组，传一个数组当然是某一个数组字段呗，比如说 actor 是不是演员，对吧？是演员。那我们让他排一个看看啊。我们有一个表的叫做 use big 24这个库，然后 show tables 有一个电影的一个表，就这个 table movie 啊， select scene from table movie 这咋的 from 写错了是吧？啊，这里面有一个演员，什么吴京、吴刚、龙母啊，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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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东西啊？这是一个数组吧？这是数组，就这个 actors 是一个数组，那么我就可以 select movie name， 然后 sort array， 然后 actors， 只不过我这个中文让它排序，我们排出来没有什么太多意义啊，但是看它能不能排呗。First show。From table movie 走起，有变化吗？有变化吗？谁说没有？吴刚、吴京、吴刚、龙母，然后是刘亦菲、杨洋，这没变。但苍老师是不是小泽到前面来了？啊，波多、苍老师、加藤鹰、吴刚是吧？哎，中文嘛，你看不出效果来。我们中文这个排序，我也不知道他怎么排的，说实话啊，他也不是按你的什么拼音手写字母排吧？不是是吧？他可能是按照那个 UTF-8 那个码来排的，给你，他给你排出来之后，按那个 UTF-8 的码，字节码来排的。好，然后，假如这样啊，假如我不想用这个表来试，我想直接用一个常量试一试，是吧？那就 select sort array， 那你这个地方是不是要给一个常量的数组啊？你咋给啊？啊，它有个构造函数，array 这个是不是就是相当于你在 Java 里面拟一个对象，是吧？拟了一个 array 嘛，那这个里面就可以传你的东西了，比如说 c d a， 行吗？这就是一个字符串数组了吧？走起，排出来没有 ？a c d 是吧？那我要排一个整数字的呢，他看他行不行啊？排一个五七四，走起，排好没有？太好了，是不是很牛逼啊？对吧？这就相当于那个调味料啊，一放进去，你的菜就好吃了，也不用自己做太多的事儿，是吧？这是一个 sort array 啊。哎，我这个啥意思啊？哈哈，然后 sort array c b a as 叉叉 from 0，这句话很有意思啊。那你给我解释一下这句话啥意思啊？我这个套了个紫查询是吧？套了个紫查询，首先你别看别的，你就先看这个紫查询后面的子句，谁那个零，取了个别名叫 temp 是吧？谁那个零是什么？谁那个零就等于零啊？选择一个常量了嘛？求一个常量，求零，那不就等于零吗？对吧？那就相当于也是一个一行一列的表了呗，一行一列的表，然后在这个表之上写了一个查询吧，
但查的时候，我有从这个表里面查什么东西吗？没有，查的全是常量，那是不是也能运行啊？只不过你这个是多此一举，脱了屁股放，不，脱了裤子放屁是吧？你要服装干嘛呀？不是直接这样就行了呗，是吧？你又不，你的数据又不来自于一个表是常量，那就这样就好了，走起是不是也行啊？那这哈哈怎么回事？它这个字符串常量嘛，那不就是一列嘛？再来一个函数运算的结果，不就这个吗？对吧？OK 啊，木有问题。好，还有 size 是干嘛？求一个集合的元素个数或者长度是吧？然后 map keys 求一个 map 的所有的 key map values 求这个 map 的所有 value，是不是搞定啊？这些都很简单，只要你把套路学会了，把它函数都一个意思是吧？好，然后下面还有一种函数啊，一些条件控制的函数 case win，Java 里面是有吧？Java 里面不过不是这么写的，是 switch，然后呢 case 是吧？switch case 这个是 case win 啊，这 case 一个表达式，win 这个表达式的值是这种情况是吧？我就让这个表达式产生的结果是这个，这个是不是很抽象啊？哎，看看例子你就懂了。来看 select ID name，然后 case，比如说 case win 这个 age 小于28，我就返回一个什么 use yes，那 yes 是不对的吧？use 才对吧？年轻人是 young 还是 youth 啊？YOUNG 啊，young 是年轻人啊，但是不一定啊，待会再说这个事情啊。case age 小于28就是个 young 哈，when age 大于27到40之间，我就返回一个中年是吧？else 就是什么老年 and，那其实整个这一串就是返回一个值，懂意思吧？整个这一串就是返回一个值，所以相当于你查询了几个值，三个值，一个 ID 值，一个 name 值，还有一个这个玩意产生的值，是吧？看懂结构了吗？from 这个表，那也就是说，如果这个表里面某一个人 ID name 他的 age 是20岁，那么这个值就等于几的样子，是吧？下一行。另外一个人，假设他的 age 是30岁，那么就返回一个，这个就是中年，懂意思吧？好，我给大家看一下啊，给大家看一下，眼见为实，你会形象一点是吧？那我是不是得造一点？我好像有数据的吧？show table 是哪个里面有那个年龄啊？user 是吧？select 新 from table user，我去，这里面还是个啥？这是个。这是个 map 啊，还是个结构啊？这个结构吧，DSC table user 我看一下啊，这是个结构是吧？那也行啊，那我们就用这个结构啊，可不可以？你就照这个结构写，来，看着啊，那我怎么打开浏览器啊？这能编辑吗？这不能吧？这个是吧？在这里写啊。课堂 circle 所有 circle，我在这个里面接着写吧，反正我敲过的啊，我就写在这个里面了。这里有一个函数叫做 case win 啊，条件控制函数啊，case win，好。Case win 隆重登场，我先给你准备一下，我的数据是这样子的，这个是我的数据，是不是啊？这是我的数据，这个数据你们都有的呗，是吧？大家都有的啊，是我们的数据。好，然后我们就来写一个这个条件查询。条件查询的意思呢是什么呢？条件查询的需求。查询出用户的 ID，然后呢，名字，还有呢，年龄，但是我不要你直接显示年龄是吧？我要你显示什么？
如果年龄在30岁以下，显示年轻人，对吧？如果30到40，好到四十吧，好吗？40之间显示什么？显示中年人。40以上什么？老年人。懂这个意思了吧？老年人。当然了，这个40以上也不算老年，就比如说我，你还算不上老年是吧？其实我现在虽然40多吧，但我觉得我还是个年轻人啊，啊，我还是觉得我很年轻啊。你看我这个保养也不错嘛，对不对？一点都没老啊。其实我已经45了，看不出来吧？啊，然后可以向我讨教一下如何保养，每天喝一杯苦咖啡，还有一杯小劲酒啊，然后每天多喷一点小鲜。就这个啊，多喷点小鲜，脑袋也能活跃，是吧？啊，看到啊，来开始写了啊。首先，我们按这个套路来啊。from 哪里 ？from table user 是吧？然后你要查什么呢？你要查 select ID 要查吧 ，name 要查吧。然后接着是年龄，但是你不能直接显示年龄，是不是要加函数变换？用一个函数来变换它，那 OK， 那就应该用一个什么 case when 是吧 ？case 你在这里写个什么 end 好吧 ？case end， 然后在这里面就写 when 什么 when？ 你能直接写 age 吗？不能，这个 age 是 info 结构体里面的 age 是吧？那 info 点 age， 然后比如说30岁以下，小于30 then 你给它写成一个青年，行不？然后 when 继续，然后 info 点 age 大于等于30是吧？ and age 小于40啊，不 info 点 age 小于40 then 什么中年是吧？然后否则是不是就否则了 ？else， 然后就老年。好，这个地方是不是就相当于一个字段啊？这个 case end 啊，就相当于一个字段，然后 from table user 就 OK 了。来，把它跑一遍啊。来，然后粘贴，我走起，对不对？张三是18岁青年吧，李四28岁青年，王五38岁那么中年，赵六前六又是个青年啊，前六也是26岁是吧，然后前七中年，王八老年，这谁出的主意啊？这昨天是你们出的主意是吧？那王八那个叫老王是吧，老王隔壁老王是吧。好 ,OK 啊，这是一个这种条件控制的函数，然后其实还有一个叫什么 if 是吧， if 结构更简单一点，大家来看这个，比如说我们有一个需求啊，查询那个电影表啊，只要那个主演里面含有达康书记的，它就是好电影是吧，有达康书记的就是好电影，那么 OK 这个里面就可以来个 if 了啊，那你看这样 select，那我们先把那个电影表这里面有演员吗？有吧 ？select scene from table movie 走起，这里面是不是有一个演员啊 ？OK， 我们就来判断一下，只要这个里面有吴刚的，它就是好电影，是吧？那有吴刚的是好电影，那怎么判断啊？需求。如果就是查询这个电影信息，并且如果主演中有吴刚的，显示
好电影是吧？否则呢，烂电影、烂片是吧？否则就形成一个烂片是吧？啊，行吧。好，那这个 if 怎么写啊？你看这个结构 ，if 这个地方应该是一个什么条件？这里呢，条件成立的时候的返回值，这个条件不成立的时候的返回值。哎，这个像我们 Java 里面的什么三元表达式是吧？哎，贼像是吧？几乎一样啊。OK， 那我们就来写啊 ，select 啊，套路来 ，from table 什么 movie， 然后 select 什么呢？原来的值还在，这有个 movie name， 然后还有 actor 是不是可以保留着？然后首映时间是吧？再加一个 if 的一个值 ，if 是不是就这样写啊？对吧？这个里面是一个三元表达式一样的结构 ，if 这个 actors 它包含这个就不是 actors 了吧？你看这个里面包含一个值，那应该是用一个函数 array contains 哪个 array actors contain 哪个吴刚是吧？吴刚，然后如果包含，我就返回一个好片。好骗就好骗是吧？现在人其实都不好骗。然后呢，烂片是吧？我也来儿化音哈，虽然我是一个南方人是吧？不会说这个儿，好骗儿，烂片儿，好吧？然后 from 这个表 OK 吗？行吧。其实这里你查了几个字段，一个、两个、三个，加上这个是不是也是一个？啊，查了四个值 ，OK， 走起。你看这个《战狼二》就是好片吧，是吧？《美女与野兽》也是好片吧？中间这些是不是烂片？是不是？对不对 ？OK， 好，这里是关于条件控制函数，是不是也还挺好玩的？